Hello，大家好，欢迎来到 MIDI 在 League，我是阿哲。我是呆瓜啊。然后我们这次呢，我们要玩的是 Minecraft Diversity 2。然后，但你是不是有发现这边变灰色的？之前我不是灰色哈，这有个吗？我记得之前不是灰色的，是啊，对，它没颜色好注像意。有变。对，好，不管，反正我们一开始当然是要先挑选房间嘛。你觉得我们要先选哪个？你上次说这个。对，我们上场去 trivia 到底是什么，我还是不知道，进去就知道了，不用进去就知道了，快点快点，这是要节省一点时间。来看一下这边有什么，哦，好像是问答，我想起来，是吗？Questions, I hate you, I don't get it, no, yes， 他没有那个吗？题目之类的吗？他只有给答案哦。好像是按按钮吧，按。完了，哦，Welcome to the when was you the if you 按着 T 那个字就不会消失了。Do you understand？ 所以你觉得你要走哪里？好啊，反正就是问问题之类的啦。再来 CS 啊？你觉得 CS 吗？Oh, goody, you do understand。把我们当什么？啊，下一题。Minecraft is a sandbox game that meant to consist of 挖雷，挖雷。Mining and crafting。对啊，我觉得他会越问越难呢，而且他是英文的。然后这个数字是二。What is the first known title of the game to be called Minecraft？ 哪一个啊？你觉得是哪一个？等一下啊，是 Mine Dash Craft 吗 ？What was your first not title？ 应该是他是说那个 Minecraft 第一款游戏是不、啊？他第一款他第一开始那个名称是什么？好，错了，这不可能是 Survival， 你不知道这名字很鸟啊，所以现在又是怎样？我在哪？哦。现在到底是怎样了？哦，好，越来越少，不会吧？不知道，你按一下 Mine Dash Craft 看前面你前面那个，完蛋了，完蛋了，真的会？不管了，反正我们还有其他几个选项可以选 Cave Game， 真的啦 ，Cave Game。就是有那个矿坑的那种。The first game type created for Minecraft is Minecraft. Where items can be which of these？ 他是说哪一个没有那个存在在那个创造模式里面？Cooked fish, firework， 你是 Rocket 吧？不对，火箭好像有。火箭好像有。Star 呢？你是星星？Incorrect. Nether brick in here is available for. 那是那个砖块。Good luck with this, guys. 不，这答错也不用要我们亲眼去目睹这些东西吧？什么鬼啊？傻吗？我不知道。是吗？对。好，那就是傻吧。作者也太狠了，这是要我们亲身经历，然后就是给你们上最宝贵的一课就是了。好了，是啊，快！我你刚按到什么 ？Star， 这是什么鬼啊？这是那种喷星星会损血的，乱七八糟。等一下，右边两个都有，所以应该是 Rocket。还真的嘞，这是提醒我们，像这种地图制作家绝对不会错这种题目。Another game type is called survival. Ultimate. Which of these items does not generate? 两个单词 ，does not generate normally in the world, and is 就是说哪一个不是自然生成，而是一定要那个自己去做的。Flower pot, iron door, snow block.
Crystal，完蛋了！你觉得是哪一个？然后你我就不相信这个会杀人，乱七八糟。其实这所以我们其实故意按这些其实也还不错啦，就是看他那个作者的巧思其实还不错，反正死掉应该也不会怎样。帮我打死好不好？其实这样死了其实也蛮浪费时间的。所以到底是哪一个？铁门吗 ？Iron Door， 我不确定哎。Snowblock，Snowblock 是什么 ？No，Piston 是那个，是那个活塞的样子吧？我按到了。所以嘞，不是我刚刚是按到 Snowblock， 然后就变这样。看起来像岩石。这是要我们自相。自杀的意思吗？乱七八糟啊！对啊，掩饰。我们俩就这样共处一室，泡在一个温泉，其实也蛮有一些情趣的。我掉到场地外了，结果你溺死了，我这还在这边。快点啊，你先选啦，不要浪费时间了。铁门，铁门也错。选四个选项，三个都错，是有那么衰哦？这平时教育要好了，这是告诉我们玩麦克还是要有一定的那个知识才行，不能这样子。所以这个是要我们干嘛、啊？各迷宫啊，应该某个地方会死掉。我们现在的目的已经是要死掉，不是过关了，其实还蛮悲哀的。要回来了。哎、欸，好，所以他应该是只是让我们空一阵子吗 ？Snowblock， 哦，所以是你按到 Snowblock。对啊，我就跟你说了。我想我以为是我按到那个什么 Star 还是什么的。好蠢哦，要来泡温泉啊！已经是一种反射动作了，一来到这边就要来自杀，搞什么啦？哎、欸，所以你死了之后，你记得跟我说到底是哪一个东西是那个没办法的。那个、啊、就是哦 ，piston 是什么？我记得是活塞、欸，活塞不能那个。好啦，这种 micro consists of many biomes and regions of countries and vegetation. Which of these are not the biome？biome 是不是生物的意思啊？应该说哪个不是 microbe 生存的地形？哦，你自己选吧。山丘应该有嘛？山丘有啊。有吧？深海有，那就这个错了。好，所以应该是 hell 啊？为什么？哦，地狱！我又错了，乱七八糟，不要进去，烧死！不知道，看一下这边有什么啦，感觉有什么奇怪的东西。对，你来这边，这边有很好的东西。这边呢，比较快死，真的。所以到底是深海？不对啊，深海也有，所以没有山哦。麦来乱啦、啊，又要溺死了。这边我们就可以乱打了啦。为了逃离谁？两个都是为了逃离各自的追杀，在水中溺毙。所以是 mountains， 他吃山丘。这我没听过你在乱打了。The 1.7 range was quite from some which are two block. 哇，哪一个是最高的？ 1.7 有什么？完全不知道。这个叫上招。那个他是说哪一个花是有占两格高的？不是占两格高，哪一个花是最高的？他是说这个只有一格高。然后这个是伤害药水，作者，这样子好悲情哦，这是要我们，这根本就是要我们自杀，这个错误观念乱七八糟，是这个东西，这个是，啊，这也是一种赏花的那个啦。
我们就这样子，其实就是喝一点药酒，然后赏一点这个花，其实也还蛮有意境的。对了，不是啊，我刚这个是泡米，根本就是乱打一通啊！等我啦，我快死了。好，我来了。所以这个一关就是怎样 ？The way to deal damage to mob is using gravity. One cannot be. 哦，哪一个？这个比较简单。这个哪一个不能那个让他就是用重力去杀他？这个吗？什么 fish 的？应该不是。Silver fish。我觉得是 snow golem。对，这个比较简单。应该是就是，其实我也忘记了。Like most mobs can.Players can die if they drop a knife. What is the highest down? The highest a player can drop without dying and without armor or. 最高是多少？最高不会死，24个不可能，23个、22个、21个。根本要自己试啊！这只能猜猜乐。我也试给你看，行不行？只能猜猜乐，来猜吧。24个。好残忍哦！所以我在这边就看不行，他只能在这边。哎，有21个，然后跳下去看剩多少血，剩2个，所以应该是23个。哎，他是说最高哦，23个，对，23个。这其实还蛮有趣的。In a standard game of Minecraft, which of these enemies will deal the most damage？ 就是哪一个怪是那个可以让那个。玩家受最大的那个伤害 ，Enderman 其实打人还蛮痛的啊 ，Wither 其实打人也很痛啊，我觉得是 Wither 哎、欸，错了啦，两边 pick 啊，哦，也是啊，因为你平常没有去打他，这个真的是经验谈 ，One way to gain extra。Ability is to your use of it. Which of these abilities of this period of time of pyramid and even a beacon window? 这真要人转成中文版，这真有点看不懂。所以，哎 ，beacon 是那个吧？什么灯塔、什么指引灯的？我只记得这个。我不确定哎。不是，这间房间是那个我们跑酷的 jump boost， 还有那个什么 speed 这些，可是其他两个我没看过，所以我们只能乱猜了，好像是只能乱猜了，我错了 ，incorrect， 所以，哈哈，这什么鬼啊？我想玩 TNT， TNT salesman， 什么鬼啊？this was a dud. 所以他是没有让我们爆的意思啊。You can't lose this. You wouldn't like it. 哇！好，我死了，而且我被弹得很远。还没死。超恐怖的啦！所以他突然变成那个，可以把他弹超远。好玩哦。所以是力量。我们死多次一点啊。Strength incorrect.In the, too bad your stomach wasn't strong. 我快死了。我们在厕所这边，然后拿着一个很奇怪的东西，是什么 ？Bad seafood， 坏海鲜。我好晕啊！天哪、啊，这个作者太用心了吧！所以这是要我们上去的意思哦。我好晕。太好笑了。所以这个是一定要我们爬上去，不然我们结束不了的意思啊！一个叫冲水马桶的按不着，快按！我头要晕死了，恶心！等一下，这个然后要等到死掉。等一下，你看你按一一下，你可以看到恶心的数字是无限的，无限的恶心。哎、欸，等一下，然后这边根本有地毯可以上去啊！刚才看到。等一下，你快死啊！我快不行了，我要吐出来了，好恶心啊！所以是 jump boost 咯。Speed。好，只证明了以后要我答题，不要让我答题好了。
Money scale back down microorganism with Estonia。对啊，再一次，他应该就是讲这个绿宝石啊。Is the rarest， 它是最罕见的。And the game is home to the which specific bounty？ 谁知道啊？绿宝石在哪边比较盛产是吗？它应该是这样。我觉得是 forest、欸。哦、oh, ，好。Not belong to the. Can you hit that target？ 这是他挑衅我们的意思吗？然后你还射中了？好像有吧。好，随便啦。有啊。对啊。要射中。什么鬼啊？这个。装狗。只剩。啊！那这真的有点乱搞。真啊，有啊，失中了。好啦，最后一个，我们已经有好几次是四个，然后错三个了。他学知识，现在有没有玩 Minecraft？ 对啊 ，Neo Minecraft 对吧 ？Messages and using jukebox. What is title for broken？ 哈？我们要找那个 broken disc 的音乐的标题，我记得是13。好，我做了什么？不要那个。去拿唱片，然后把它放到箱里。不，我们已经变成相片，好帅哦！天哪、啊！啊，那我们再11看看。哎、欸，你看到什么？那个什么大哥呀，第一个。好，我没看到。我们已经错两次喽，不要再第三次喽。刚刚他写 word 哦。就是那个 trip， 再一次的我们又面临了选四次错三次的一个窘境，一直转，烦嘞，一直转，这个考试运气是有那么差一样，好吧，那我们只好选11了，哎，已经13题了。Lava is one or two liquids in Minecraft。No including the one of the eight lessons. If lava were to fall, how much distance will continue? 所以他是说那个哦，就是你那个岩浆流下去之后，你它可以流多宽？这个大概，这个你知道？记得。我从来没有过这东西，谁会啊？我也是。A potion making, which ingredients is best? Sick potions.哪个是那个最基本的？等一下，先不要乱按哦。stick potions， 地狱石吧？是吗？还是红石粉？你错了，这个 stick potions 这个应该不是吧？这只是什么？好，这个我突然想要那个认真的玩 Minecraft， 叫什么？钻石出。这是让我们干嘛？不是吧？放进去就好。Just kidding about needing all of it。我也觉得是这样。哎、欸，黄石。哦，好。这个意思是，哦，这个透明方块真的很讨厌。所以这是透明的迷宫是吗？对，这个透明迷宫让人最崩溃的就是这种。哎，你什么都看不到，然后终点就在这边，可是你就永远到不了。照着红丝线路走。哎、欸，真的。好，谢了。所以不是红丝。我们已经踩过了两个喽，只剩最后一个喽。好 ，Glowstone Dust。The crafting recipe of the railroad is a thing of one secret bar. 其他问的都是蛮基本的。Using a single item for each, how many arrows will this produce? 做一个，所以对，可以，不是吧？哎、欸，所以你刚刚是才第几个啊？就总共有四个、啊，这是我们生活经验真太少了。然后说最亮的那个，啊 ，Minecraft 里面最亮的光，最亮的光，太阳啊，没有啊，
那个 sunlight during sun 是最后一个 stone， 这感觉是看起来就是最亮的，可是感觉就是不是这个答案。荧光石哪一个是荧光石？没有，他这边没有写荧光石。果然，你看，就是感觉是，我觉得等一下会有那个打雷耶。干嘛按上这个 stone 啊？感觉它就是最亮的啊，可是它就不是啊。好了，我中计了啦，对不起。听到什么了吗？完蛋了，完蛋了，要心理准备。被雷电击毙。我错了，对不起。你根本拿到一个 good fabulous raw steel hand。打，他在打我，只有你可以打得到他。